嗨，网友，哎，有没有录啊？我看一下。哦，有了。然后这是你有了，我有了。好，开始哦。嗨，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强宝。你是谁呀？啊，你是谁呀？啊，你是谁？你没有跟网友说你是谁？我是。网友怎么会认识你？你要跟网友说你是谁？你是谁？家。原来你就是那个最有名的佳佳桑，对不对？是吗？你是艾莎还是佳佳桑？我都是。啊，你都是啊，好。那好，今天我们要跟网友介绍什么？嘿，你看，我们今天带什么？这个好像飞行员哦，对不对？你不是要秀给网友看？秀给网友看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发圈。你很像发圈，可是它其实是一个可以套着的东西。哦，套着的东西，你知道为什么要用这个吗？你知道吗？这个就是因为啊，我们要让网友啊听到我们的声音，听到我们的声音更清楚，所以我们就要买一个这样的录音设备，对不对？让网友知道我们这样子声音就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，今天就是我们就是去买这个，对不对？它就是这个，它叫做 wireless microphone， 就是这个。你看我把它剪断了。你把它剪坏，我刚介绍你就把它剪坏了。所以啊，就是用了这个之后，对不对？网友是不是就听得更清楚，对不对？对不对啊？你现在又开始跳舞了？没有啊。你怎么人不见？我也人不见了。别！人回来了。你看。拜拜。我又不见了。都人都不见了，谁来主持啊？谁来看啊？观众看什么？哦，好。宝宝快去刷牙，时间快到了，快点，我们要录完，赶快去睡觉了，对不对？赶快去放屁。好，那最后了。那结束了，那我们就今天就是跟网友介绍这个。那我这样戴呢？我这样戴其实就是它可以它是可以直接往这边扣，它可以这样子往这边扣，这边可以拆下来，这边可以拆下来，这样可以拆下来，然后这边给它扣上去，这边给它扣上去。慢了上咻。然后就这样戴上去，大屁屁。这样子，勾勾是往下的，然后这样戴上去，这是一种方式。还有一种方式是，就是别在这边，然后这个。还有一种方式就是把它拆下来，然后装上去，别在这边。还有另外一种方式哦，是什么？就直接屁屁，像这样子接着，然后直接这样拿着跟我们的网友说话，对不对？对哈，好，那我们介绍完了。当当，你看，我们介绍完我们今天的东西了，对不对？我相信网友也知道，我们今天就是让网友更清楚听到我们声音，那我们去买了这个设备，你说对不对呢？你说对不对呢？对哈。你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请问一下。面。你这个是面面吗？不是，这是橡皮筋。橡皮筋哦。把它剪断。我以为你要吃的面呢。这不是真的。哦，不是真的。好吧。其实是气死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，好不好？你跟网友说，你觉得好不好？好吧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，好不好？养一下。啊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就是我们一次就买2个。一个是佳佳桑的，一个是我的，对不对？你的是别在这边，对不对？你的是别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我的是臭屁屁。对，你是绑在后面，对不对？然后麦克风延伸到这边，对不对？这样网友就知道你用在哪里了，对不对？好了。还有，啵，嘻嘻。啵是什么？是什么啵？好吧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就介绍到这里了。如果网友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就要怎样？订阅我们
们的频道，订阅，然后呢？就不要爱坏小铃铛。不要爱坏，小铃铛。再来了，放屁屁开始走了。好吧，那今天网友感谢你的收看啊。今天最主要是介绍这个收音设备啊。那感谢你的收看，那我们跟网友说再见喽，好不好？拜拜。我出去了，我出去了，你还在？你还在？拜拜，我要去休息。你要休息哦。